啊，大家早安！今天呢是5月19星期三，然后我在家，就是今天就是我自己隔离自己的第5天，就是呢，就是上礼拜6升3级以后就回家，所以就是现在上课什么的都是在线上，然后还有我的打工啊，然后等一下的 meeting， 然后我想说可以来记录一下我的自己隔离自己的生活，然后我现在来吃早餐，我早餐已经送到我的房间门口，我已经把它拿进来了，给大家看一下我的早餐，然后就是一盘这样子的沙拉，然后一颗蛋，然后这个是拿铁，然后牛奶，大概是这么健康，不知道这样子14天过后是变胖还是变瘦呢？你来说的话，也可以看得到，就是说，在这些年来，嗨大家，我现在在我的厕所里面，就是我把我东西吃完以后呢，我就会在这边稍微洗一下，用肥皂洗一下，然后再把它送出我的房间。如果我身上有带病毒的话，应该可以减少一点吧。反正我就是尽我的所能 ，do my best。然后现在已经12:20了。今天是我妹就是第一天在家上课，然后她说她要煮好吃的午餐给我，所以 let's wait and see。然后1:30的时候我就要就是一个专题的 meeting， OK？ 好，我现在要打开房门，把东西放出去。然后我打开房门的时候，我就是会戴个口罩这样子。我要带我的小乐色，打开一下。我妹刚刚把午餐送到我房门了，她今天当小当家，来看看有什么迎接我的午餐。是早餐洗好的部分，我没做的部分，午餐饭汤菜等等要继续 meeting。 好的，感谢我妹，我现在来吃饭，然后在10分钟之后我就要 meeting 了。 OK， 其实我这几天呢就是都没有吃午餐，因为我就睡到中午，然后就把我的早餐拿其实也不会饿，对的。而且我妹超贴心、超可爱，然后把她叠在一起，然后传个讯息，我看我的什么母汤、母汤的第一期，好感动。而且有人陪在家的感觉真的不一样。然后我超级喜欢这个饭上面配的香酥，对的，好像在 Costco 买的吧。这个汤，小豆腐，这盘菜，这个玉米笋，豆子，然后洋葱。他刚刚还跟我说，就是还会准备一下，我还在弄苹果。好，就是我调整，就是研究，就是把那个之前终于结束一天的运动快两个小时，然后吃饭之后，然后开始那天我完全不敢在东西吃饭，所以我现在一口都没有办法。然后我妹帮我准备了一个苹果红茶。就是乱跑出门，我知道很多人就是我回家之后，你看现在 YouTube 交友版上很多人很激烈的讨论到底要不要回家。我不知道在台湾的宿舍到底是什么情况，但是我只想要说，台大宿舍的那个卫生环境状况真的不是一个很可以有效阻挡病毒传播的地方，就是至少你刷牙的时候啊，旁边的人的水都可以。
的话就没有人在那里收东西，然后平常平常在那里头就只能是买出来的，然后平常也很少很多人，就是厕所就是冲马桶都没有冲干净，或者说还有穿的，但是没有穿干净，所以就是会看到里面还有一些残留物，所以我真的觉得在宿舍里面，在学生都在宿舍里面真的不是一个很好的方法，大家有一些境外生他们就没办法回家，所以我觉得有能力的人就回家，然后回家以后就好好的自我隔离，像是我自己的自我隔离。但我当然知道不是每个人家里都可以像我一样，就是可以提供你一个套房的时候，但是反正我觉得是每个人可以做到自己的最好嘛，然后也不要去苛责到底要不要回家。等我们这些人回家了，像我室友现在就只剩一个，然后住那个房间，我就觉得总比四个人其他那间还要安全很多吧。如果每一间都就是只能到一到两。觉得其实视讯的上课强度真的有点太高吗？就是老师就叫你打你的名字，然后还可以把你的名字叫出来，然后叫你回答，然后还可以分荧幕分小组去讨论，然后老师还会从天而降的来看你们讨论，我真的觉得有点 too much， 在六分钟就继续上下午的课，而且上视讯老师就会忘记要下课这件事情。中堂下课，我终于有空去拿我的妹组的，他真的很厉害，每天都可以有所变化。继续下课了，好香。感觉是维力炸酱面，然后加料，好好吃哦！这几天都吃太健康了，好想吃这种重口味的食物。Thank you, Daddy。不知道还会看。夸张，这个汗，这是汗，不是食物。运动完了，然后就是我刚才发现我房间有蚂蚁，然后就是听说可以用沐浴乳或是洗发露，然后用死它们，所以呢我就把它们，就是我看到它冒出来的洞口，挤了一点洗发露，我觉得蛮有用的，就越挤越多。啊，希望它们会有用，不然我怕我明天早上起来它就会淹没，超可怕，一直从窗口爬出来。但是呢，我的窗户边边这里就是有一些缝，然后我就用沐浴乳把它淹没。对，希望有用。现在可以看到里面有一些蚂蚁尸体。哎，我要去洗澡了。
到你，然后就会度过今天一天。那我们就下次见啦，拜拜！记得订阅、按赞、加分享，拜。